凤凰男是什么意思？凤凰男顾名思义，山沟里飞出个金凤凰，指的是那些出生贫寒、几经辛苦考上大学、毕业后留在城市工作生活的男子。生活的残酷与艰辛给他们的心灵留下了深刻的烙印，当他们选择了身边的城市女子，并和他们携手走入婚姻殿堂后，许多负面因素就显现了出来。他们往往对千辛万苦负担自己求学的父母存在着沉重的负疚感，也因此衍生出强烈的责任感，认为改善他们的生活是自己和妻子义不容辞的责任，否则就是忘恩负义。在这种思想的驱使下，小家的利益和妻子的心情就被排在整个家族的需要之后。妻子一旦对这种无穷无尽的补贴有所不满，小家庭就不可避免地掀起风暴。